长期严重的打呼噜容易导致高血压。打呼噜导致的高血压有3个特点。第一个特点就是它存在夜间和清晨的明显血压升高，而随着觉醒之后，呼吸恢复正常，身体不再缺氧，慢慢白天血压会慢慢的降下来。所以说这种人晚上血压高，早晨刚醒的那一会儿也血压高，这就叫夜间和清晨高血压，而白天呢，血压会逐步的降低。这是第一个特点。第二个特点就是低压高的明显。第三个特点就是吃降压药，如果打呼噜不正规治疗，只是调降压药，效果不明显。那么面对这种高血压，打呼噜导致的高血压，或者说他的高血压当中打呼噜起到一个主要的病因，对于这种类型高血压，一定要到呼吸科或者耳鼻喉科，不同的医院不一样，但是这2科负责治疗打呼噜。你可以先做一个睡眠呼吸监测，根据这个结果决定你下一步怎么处理。今天张大夫用一个视频告诉手机前头那些明显打呼噜比较严重的人，有的时候治疗你的高血压，别光放到那个调药上，有的时候解铃还需系铃人，还需要对你的打呼噜进行正规的处理。希望张大夫提醒能帮到大家，大家给张大夫点个关注，咱们后头听更多。